就这饺子包的，你说坏不坏不说，你说整的这谁在？天天你净事儿，那你要想不行，你自己去做去。这孩子咋净事儿？王二吃饺子呢，王二呀，这点饺子包的可真好啊！妈呀，那怎么吃饺子还撸个大脸呢？你瞅瞅，这一天我做晚饭又没减瘦的，这又坏了又咸了淡了的，这孩子一天一天。哎呀妈呀，可不是咋的，这小纯情那一天有人给你做现成就吃就不错了，还净事儿，挑三拣四的。那我尝尝，给我搁那大了胡吃的，你不就想吃俩饺子吗？你打我干啥呀，纯情？你自己不存心眼子，你拿我抓啥血胃气呀？你这可不咋的，这一天净事儿，去把酱油拿来去。行了，你俩可别仗着了，我去。小纯情跟我俩还劲儿的。呀，这整这玩意儿呢？我俩嘚瑟，看你会不会谁净事儿？呀，这奶奶跟那回去了。二瓜，快点！哎，来了。赶紧拿来呀！你说这等半天呢。不是咋的？吃不，老妹儿？不拉瓜你也吃。快吃，不拉瓜，你瞅啥呢？呐。妈，这不拉瓜这咋的了？这是啊？可不是咋的。啊，我没事儿，我那剩下那什么，我一吃饺子我就想起我奶了呢。那么的，你们先吃，我就先走了。咋的了？这是？妈，谁知道了？哎呦我的妈！拉死我！这事整的，饺子还没吃上。